你会唱《一生不变》吗？一生不变啊？对啊。我要不让他给你唱吧？我这个粤语不标准。对他唱的好听。他对，还是你唱吧。我唱。你想让大叔唱，这个看起来有故事。一个工地搬砖的会唱歌吗？你懂啥？老歌还是老家伙唱的好，我告诉你。我不跟你吵，你懂什么？这样，他唱的好，这个8+1你喝了。如果说他唱的好，8+1我来喝，好不好？来不来？来就来，那谁做评委？网友。对，这个点赞评论高，就说明这个唱的好啊。你要发到网上啊？差不多吧，可以吗？就是我们记录生活。那你记得帮我美颜哦。美颜啊，10级，开玩笑。我觉得美女不加美颜都好看啊。就喜欢你这吃了糖的小嘴。你先给我唱一首《一生不变》吧。可以。也用風飛散花披肩，眼裏迅快一絲行遠，像要告訴我，你此生不變，微雨間枝頭匆匆暗閃。悠悠切切韶華不斷，冷冷永遠一片茫然。時時抱上你，怎不心軟？唯有狠心再多講一遍。蒼天不解恨怨，廝守愛侶能願意。分開雖不可改變，但更珍惜一刻無詞。可惜分開遠，心中為你望掛牽。可否只是心一片？就算分開，一生不變。反反覆覆多次失戀，想進退想到從前。讓我再吻你，吻多一遍。別了不知哪一天相見。謝謝。我就說他唱得好聽吧。你懂粵語嗎？他唱的標準嗎？還唱得好聽。首先你要給這個不會唱粵語的一點包容心，其次謝我就喜歡聽小哥哥唱。謝謝。我懶得理你。這樣，現在輪到大叔唱了，你聽他唱，好不好？你來個什麼歌？就來一首《不浪漫最明》吧。下一期視頻水果名唱《不浪漫罪名》。